2004年12月26日，这天是星期日的早上，位在火车路线南方的安巴兰戈德火车站不断的涌入人潮。今天刚好又适逢圣诞假期，还有佛教的满月假期，因此要搭车南下过节的人潮比平常多了许多。此刻的站务人员忙得焦头烂额，尽力帮助旅客们登上编号50号的海洋女王号火车。虽然过程混乱，但总算是把火车成功送出车站了。而在这仅仅8节的车厢中，就塞满了1500名乘客，还有数量不明的未付费乘客。因为人流实在太过拥挤，车厢门是处于无法打开的状态。同时，在站务人员的办公室中不断响起电话的铃声。这通电话来自北方的马拉达纳火车站，他们得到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：当天的7点58分，位在印尼的苏门答腊岛附近发生了地震局规模高达9.2的超级强震。紧接在后的便是扑向四面八方的海啸，而海啸在接触到马尔地夫之后反弹，正在往斯里兰卡的方向高速接近。不过安巴兰戈德车站的人员因为假期的人潮太多，站务人员都去帮忙月台的人流管控了，所以没有人接收到这个救命讯息。9点30分，海洋女王号行驶到了南方的村落帕拉利亚。这里的铁轨距离海岸线只有200公尺远。这时候的村庄内因为被海啸袭击，已经被大量的海水包围，行驶到村庄的海洋女王号也无法幸免，受困在了帕拉利亚的轨道上。这时周围的地区不断响起水位上升的警报声，车厢内也开始涌入海水，乘客之间蔓延着恐慌的气氛。但就像前面提到的，由于人潮太过拥挤，乘客们没有办法打开车门避难，车内的水位也跟着越来越高，几乎到了接近脖子的地方。不少帕拉利亚的村民跑向火车，有的爬上车顶，有的站在车厢后方。这台海洋女王号火车顿时成为了当地居民的救命稻草。在大约10分钟后，海水退去了，这让不少人感到庆幸。不过在当时，斯里兰卡的大多数人都没有见识过海啸，也不知道退去的海水其实象征的是一个更大的危机。